怎么来了？嗯、啊、嗯，我翻窗户进来了，也不是第一次了。不是第一次，你害过很多次。待谁期待此刻你也心动我才回去睡吧。嗯，不回去了。我陆子辰打呼噜。 吵死了，根本睡不着。你们两个又没睡一个房间，隔着门呢。嗯、你的房子隔音太差了，隔着什么也没用。你这样睡会着凉的。嗯。听话、嗯。就一晚上。 现在天还没亮呢，你赶紧继续睡吧。反正明天安阿姨进来之前，我肯定会消失的。 To see your 你这段爱情最终会悲剧，你还答应吗？到时候，所有的痛苦都要自己一个人担了。放开！你不认识我了，我是南星，我是你的女朋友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。 这个世界上除了我妈以外，我最亲近的人，是我唯一一个敢鼓起勇气表白的人，也是我这个世界最想念的人。一派胡言。 只要我这一次不跟你在一起，你就不会再一次失去喜欢的人了。 你说，他到底是怎么了？不会吧？他跟我搞这一出？我知道，晚安。 回来啊！